内严禁吸烟，请勿携带火种物资和野外用火。长白山海拔高度差、温度差变化较大，就有一天有四季、十里不同天的说法。景区内请勿使用雨伞，请勿攀爬、翻越安全防护设施，按照景区规定的旅游路线进行观光游览。切勿进入未开放区域和远离旅游线路。擅自进入未开放区域，属于非法进入自然保护区行为，按相关法律法规予以惩处。请注意保持环境卫生，爱护花草树木及景区内设施设备，请不带好随身物品，以防丢失。寒冷天气，请注意防寒保暖。行走时请注意安全。感谢您的配合，祝您旅途愉快。